两山夹缝藏高楼，彷徨河边两千年，住的人怡然自得，看的人憧憬艳羡。这个奇险又惊艳的神仙地方，就是被誉为东方威尼斯的镇远古镇，位于五羊河畔，距今已有2300年的历史。整个古镇依山傍水，河流蜿蜒曲折，以 S 型穿城而过，远看宛如太极八卦。城内亭台楼阁错落有致，古街古巷曲径通幽，桥上人来人往，桥下碧波荡漾，好似一幅山水画卷。白天看就已经足够震撼，谁知到了晚上，夜幕下的镇远古镇更加迷人。只见万盏华灯初上，处处流光溢彩，让人感觉仿佛穿越时空一般，美得不切实际。最神奇的是，镇远古镇还藏着一个不为人知的玄机。当你行走在城中时，会突然发现房屋的大门多是歪的，道路多是斜的。如此歪门邪道可不是个巧合，而是特意设计成这样的，只为了让路人不能轻易看出主人家的身价，寓意财不露白。不得不说，如此设计实在让人大开眼界。这样一个有山有水有故事的千年古镇，你心动了吗？点亮红心加关注，带你看遍中国美景。